欢迎你来到乐朵的 YouTube channel。 大家好呀，我是乐朵，今天教大家如何躺在游泳圈上。影片开始之前可以点赞和订阅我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做影片最大的动力。先来到游乐园旁边的水上乐园，点击左上角的菜单，点击小道具，点击庭院，往下滑并且点击游泳圈。接下来把物理的打勾拿掉，然后把游泳圈往上移，往下滑点击扩大加，然后可以换成自己喜欢的颜色。接着在旁边放上坐垫，点击家具，点击坐垫，然后坐在坐垫上，点击动作，接下来点击菜单，点击小道具，点击道具，点击刚刚的坐垫，往下移把坐垫隐藏起来，接着点击摆拍模式，往下滑，在角色位置点击往上移，移到游泳圈中间，接着往上滑，点击睡觉，点击到 Pod Sleep 3，然后往下滑，在角色位置往上移，往前移，来看看效果吧。记得订阅、按赞和分享，打开小铃铛，感谢收看。It's good, I just wonder